转载自百家号作者，代国装备世界杯的投入并不算小。2002年日韩世界杯，韩国和日本分别支出25亿美元和56亿美元。2006年德国支出77亿美元。2010年南非为60亿美元。14年巴西花费约110亿美元。2022卡塔尔世界杯更打算花费200亿美元。投入巨大。但各国依然乐于举办世界杯。因为世界杯的投资几乎是一本万利。俄罗斯筹备和举办世界杯的预算为6830亿卢布，约108亿美元，实际投入大约为132亿。在巨大的投入之后，根据美国麦肯锡咨询公司的数据，俄罗斯世界杯的净收入达到1840亿卢布 ,29.2 亿美元，其中游客是世界杯的主要直接收益。作为2018年体坛盛世，有两个经济、军事大国却没有能力参加此次世界杯，一时间美中不足这个成语成了流行词。但根据俄罗斯媒体的报道，在世界杯中最慷慨的三个国家为中国、美国、墨西哥，中国和美国甚至都没有参加比赛。根据预测，世界杯期间可能有十多万中国人去了俄罗斯。中国游客在国外一般乐于花钱，因此中国游客的贡献是很大的。俄罗斯世界杯期间游客约有570万，其中一半是外国人。在莫斯科 Nikolskaya 街上的30多家酒吧里，平均每天每名游客在酒吧上的花费约12万卢布，人民币约 1.3 万。除了游客花费的收入，还包括世界杯赞助商、转播权等。中美两国总的广告费就超过12亿美元，大部分归国际足联。国际足联可谓是躺着收钱。据俄媒的报道，此次世界杯给国际足联带来的收入达到61亿美元，而主办国俄罗斯最大的回报还是在于世界杯带来的现金收入。在俄罗斯准备世界期间，20个火车站和车站进行了重建和现代化改造，修建和修复的道路长度为178公里，举办比赛城市的机场吞吐量甚至成倍数增长。通过此次世界杯，俄罗斯落后的基础设施向前推进了数十年，未来十年这些设施为俄罗斯带来的经济效益将达数百亿美元。根据预测，光是2018年第二季度，俄罗斯经济增长率就有望翻倍。在2013到2023年之间，世界杯对于俄罗斯 GDP 的拉动约占 2%， 260亿至308亿美元。近年来西方对俄罗斯进行强力制裁， GDP 由2万亿下滑到1万多亿，未来制裁将依然持续。此次世界杯给俄罗斯带来了巨大收益，不过想要通过世界杯提振俄罗斯经济那也是不可能的。